这几天天气太热，导致我有点干燥拉不出屎。今天早上妈妈特意用药材炖了排骨，让我中午在食堂吃。中午我和闺蜜到食堂时，竟然没有座位了。闺蜜转头看到了我们女班主任一个人坐在角落，她拉着我坐了过去。我把排骨放在了自己这一边，班主任直接夹了一块说真好吃。我说这是妈妈用药材炖的，老师说难怪嘛，便又加了一块。我也不好多说什么，由于闺蜜不吃排骨，一大半都被老师吃了。下午班主任上课时，正面对着黑板写字，就听到呼呼的声音。老师僵住了3秒，转身就跑了出去。只见她身后白色裙子的中间部位变成了棕色，并且在扩散。教室里飘起一股奇怪的气味，这是全班同学的表情，就是你手机里第2排第2个表情。